听说这是《甄嬛传》里娘娘们爱吃的宫廷小吃，今天试着在家复刻一下，没想到这么惊艳。花生糯米提前浸泡，包好的花生糯米放入豆浆机，加几块冰糖，剩下的时间都可以交给这个小可爱啦。这个真的很适合一个人。桂花撒上去的那一刻，花香扑鼻，加上浓郁绵密的口感，